新北市政府近来推动由下而上的参与市政政策、参与市预算的计划诞生，而金山区丰雨里虽然本来就有里民活动中心，但也因为建筑物与设备都有老旧不符使用以及钢筋锈蚀严重的问题，因此也进行拆除了工程。而为了要提供市民活动的空间，在市议员周雅玲的协助争取之下，社区的民众也提出了参与市预算的计划，号召民众来投票，为自己争取一座多功能的集会休闲场所。后续的一些评估过程当中，也确实是构成危楼，因为它在73年新建一直到现在，确实有海沙的这样的一个成分哈，导致我们的活动中心呢钢筋裸露有一些问题之所在。那也很高兴哈，在去年度我们的议会也通过了这样子的一个拆除方案。那我们的责成我们的金山区公所呢，以很快的速度把我们那个危险的这样子的一个活动中心也都拆除掉了哈。那今天责成我们的相关单位来做这样的会勘哈。那我们也知道哈，这个活动中心是我们新北市第一次用参与式的预算哈，在新北市做了将近5座的这样子的一个活动中心。因为配合哈，未来我们这边城乡风貌那个桥也在盖了，希望配合整个那个观光的地区啊，未来的发展都有社区有社团啊，办活动租借用的都有啊，还有我们地方的老人家聚会的场所，哦，我们因为这边那个威灵宫那个庙空间太小，所以都靠这个活动中心市民活动中心啊，希望未来能尽量赶快来争取到市民活动中心重建。新的活动中心来使用，老百姓哦，但是爱这间都海沙屋都落去啊嘛，啊无个新气袂使安尼，大拢欢迎爱个新气安尼吼，啊，即马有要庆欢喜无？有啊，但是老百姓拢蛮欢喜，啊老岁仔才大欢喜哩。丰雨里长表示，现在的里民集会场所改在一旁的威灵宫，但威灵宫的集会腹地狭小，因此里民也希望能够尽快恢复以往舒适便利的集会空间。为此，今天区公所邀集市议员周耀林以及相关单位前来会勘，要来进行拆除工程完工的确认，也商讨未来新的里民活动中心重建工程的相关事宜。还没有在做发包，但是我们现在在做需求的订，好，所以刚刚念师讲无障碍，其实跟议员报告，我们不会用无障碍，我们会采用通用设计。所谓通用设计，通用设计是比无障碍更进步的观念，就是它不是为了坐轮椅的，它是所有老弱妇孺，你拿行李这一种不方便的这种。议员跟议员报告，就像我们现在的那个市立图书馆总图，也是我们新公路代办的，当时全部是采用这个丰雨社区活动中心呢，在因为不堪使用，在去年也获得市政府及议会的同意，在6月通过。那我们今年去年底的顺利，赶快把它拆除完毕呢，争取我们这个市政府的一个预算。那刚刚新建工程处他新工处他也预计这个工企会来找我们公所，以及结合地方社区的一些需求来设计，符合地方的一个人情的需要。未来会这样子的一个设计规划，大概有1、2层楼、2层楼哈。那2层楼的地坪大概1层楼大概有将近40坪。那我们也期许未来的设计过程当中呢，一定要尽量符合我们丰雨啊，我们金山这样子的一个地形风貌，加注我们的在地特色，不要只盖了一个这样子很生冷没有感情的活动中心哈。我想这样子的一个活动中心新建完之后，除了会让我们的丰雨市民呢有一个更好的这样的公共空间使用之余呢，我相信对于我们水尾这样子的一个美丽的海景，也可以带来一处更漂亮的一个风貌。市议员周耀林表示，有了最高民意的展现，一定要为新的里民活动中心外观来争取打造具有在地人文特色风情的风貌，并且加入多元多功能的服务，提供地方乡亲与民众便利的公共空间，也要来提升当地的休闲观光发展。记者廖平涵金山采访报道。